说了，国民党应该当个忠诚反对党，但现在看起来好像是为反对而反对哦。我们要请教一下瑞德哥，你看像张亚中就说什么呢？延长兵役只会激起对岸的不满。洪秀柱说什么呢？延长役期，劳民又伤财。这感觉起来好像很害怕，台湾恢复役期，是不是老共会不开心啊？对，难道我们台湾中华民国的存在，对不对？哈，就是为了让老共开心吗？难道我们这些所谓的政治人物也好，还有包括这些所谓的退将也好，我们大家人人都要当亡国奴吗？这几天有人提出一个不可思议的说法，为什么呢？在台湾呢，不分蓝绿，那么大部分的政治人物都知道，我们一定要在中华民国台湾的这个前提之下呢，我们要当自己的这个主人呐，要有自己的选举、自己的军队、自己的国家、自己的国旗、自己的国歌，这是我们最基本大家能够接受的。这几天有人说，我们放弃中华民国吧。我们成了这个所谓的中华人民共和国的台湾特区，但是我们可以跟对方谈，然后我们还可以保持我们台湾的军队。万一对方撕破脸，我们还有军队可以跟他对抗。你是在做春秋大梦吗？中国会让你这个样子做吗？不要忘记，那么大家刚刚在讲所谓的重庆会谈，对不对？重庆会谈是怎么回事？在对日抗战胜利的时候呢，当时这个所谓的国民政府的这个主席这个革命军的这个等于说领导人委员长军事委员会委员长蒋介石，对，在重庆，那么在美国大使的这个建议之下呢，跟毛泽东见面。但是呢，毛泽东怕被暗杀，所以是由美国大使亲自到这个延安去坐这个相关的飞机呢，那么一起把毛泽东接来这个重庆那么有美国大使在飞机上，你总不能作弊的吧？总不能把他暗杀的吧？所以到重庆见面，你知道毛泽东哪里胜过这个蒋介石吗？毛泽东后来蒋介石说因为这个两个人那么在会谈了以后呢，那么突然间出来面对社会大众跟新闻界。毛泽东是所谓那时候还没有建立中华人民共和国，是中国共产党他突然间拉起蒋介石那么的手拉起来高喊“蒋委员长万岁”，你知道吗？自由民主万岁！他可以这样干的。然后那时候所有的人，包括重庆，包括很多那时候抗战胜利的人都以为中华民国从此以后过得幸福快乐的日子。为什么？因为连毛泽东都这样子，愿意服膺在所谓的蒋委员长的这个带领之下。蒋介石笑得合不拢嘴，后来车子还在重庆的街头这样子绕街你知道吗？大家开心的要死以为从此以后和平回来了。是国王的毛泽东一回去以后，下令撕毁所有的承诺，攻。国共内战4年，就逃到了台湾。对，这就是最后的结局对，共产党能相信共产党如果相信的话，你看看白纸革命，你看看社会性清零，你看看现在全世界疫情棒的1月8号给他西朗，1月8号全世界他怕全世界染疫不够，要把整个中国开放观光贵阳压出去。现在全中国大概已经有快接近3到4亿人确诊。但现在70年后的国民党感觉起来也没有学乖呢。我觉得现在国民党陷入一个两难的状况。我倒觉得像黄进平这样的这个中壮代，应该国民党壮大应该由他们当家才对。这些老人家不是不好，可问题是他们的思维落伍了、过时了。然后还有就是他跟我们的在台湾生存的，他们连中华民国甚至都不认。为什么？你们说自己是中国人，我没意见但是我相信我认识的一些这个800壮士，对不对？里面有些人他们虽然不喜欢退休风干嘛，可是我记得很清楚，当他们在抗争，为了他们的年改在抗争的时候，现场来了5星旗，对，他们是跟他们干起来的。为什么？他们说我是中国人，但是我是中华民国的中国人。这跟中华人民共和国的中国人是不一样的概念你搞清楚今天有人连中华民国都不要了，那不好意思，请问一下，你要当亡国奴吗？我问你一件事情嘛，从这个所谓的兵役也不过恢复到1年，然后要增加我们的阿兵哥的训练，然后从最基层的单兵，然后开始让他有这个作战能力，等那些更才赶快。连侯友宜都说要保护台湾，要让台湾和平稳定不是吗？那要让台湾和平稳定，就是警察就是很简单的例子嘛。侯友宜本身就是警察嘛，我们也知道黑道有枪也知道黑道会开枪打警察，但是我们不会因为这样子说，我们的年轻人都不要当警察。然后呢，因为你有可能面临到这个黑道开枪打死你的这个风险嘛？不是的，军队就是国家的警察，很简单嘛。所以这些人竟然怎么讲？竟然说我们这样子只会激起这个老共的不满，然后不然我们该怎么办？投降羽羽球，然后我们就这个台湾就变成人家的一部分，然后一边 ID 看看香港，看看现在的香港，
再想想，如果你们这些人说的是对的，那最好笑的是像赵少康这样的人，1994年被宣代表起定会，赵少康还在说要捍卫中华民国嘞。对，请问你要如何捍卫中华民国啊？不是就是直干戈以为社稷？我们都年轻过，我们当兵还当2年，然后呢，事实上呢，还这个的大家想尽办法要保护这个国家嘛。你们怎么会说啊？因为我们军队没有人家的多啊，然后呢，飞机啊，这个大炮啦，跟这个船也没人家的多啊，所以你在训练有什么用？要不然呢？投降吗？我告诉你，台湾不需要现代的勤快，很简单，你们要当现代的勤快，要当现代的亡国奴，你们去当，我没有意见。但是我们台湾人不当现代的勤快，也绝对不当亡国奴。好，但是呢，大家说国民党现在态度呢，不只是现代的勤快不说，居然还说美国会来帮你，那个都是 gay 啦。请教黄哥，吴思怀就说啊，现在民进党啊是要唱和美国，准备要打城镇战呐。那江启臣说什么呢？战略目标不明，美国弃台是可能发生的哦。哇，这跟他之前论调很不一样哦。他说呢，国防政策规划不实际，战略目标不明，兵力要多少也不知道，美国弃台是有很可能会发生的。怎么到现在还在恐吓台湾人啊？这亏了江启臣长期在外交国防委员会你连台湾的兵力多少你会不知道吗？国防部每年审预算，每年会期审法案的时候，你们都会问啊。而且小英总统礼拜2开记者会的时候也有讲啊，我们的义务役原额是21万，但是现在只有18万。不搞啊。对啊，所以这自愿役现在18万不够嘛，所以我们要增加义务役，而且役期要恢复到1年嘛，那至于说兵力到底详细是多少，那个每个国家都是他们的国防机密，他绝对不会告诉你，他只会告诉你大概多少，然后够不够好，所以呢，我觉得江启臣可能没有搞清楚状况，而且我们的战略目标非常的清晰，我们的战略目标就是我们是要反侵略，所以我们要打不对称作战。那吴思怀讲的更好笑。他说要打城镇战，其实我们之所以自己研发跟采购这么多这个可以远程打击的火力，其实我们就是要避免打到城镇战。就当解放军要渡海的时候，不管他是空中过来或者海面过来，甚至海底过来，还没有靠近台湾，我们就可以把它歼灭掉，至少歼灭掉一半。然后反登陆、反空降，我们就是要避免敌军进到我们的城镇里面嘛。我们在做的事情就是避免打城镇战嘛。那台湾当然是打不对称战争啊！难道我们要回到吴思怀你在当基层军官的时候那个反攻大陆吗？这个3年准备，3年反攻，3年建国是这样子吗？当然不是嘛。所以我们现在打的就是不对称作战。台湾没有要去侵略中国，我们是避免中国来并吞台湾。所以基于这个战略思维呢，其实这一次，包含记不记得总统那天在记者会上有讲。他讲到义务役的未来的这个分工的时候，他讲到说负责重要基础设施的防备，所以呢，为什么会有4个叫做这个守备旅？那其中呢包含北部2个，中南部各1个。北部当然很重要，要守住我们的新竹科、台积电护国神山群嘛，这个就是一个国土防卫队的概念。可是当时在讨论的时候呢，国防部一直很反对用国土防卫队这个概念，为什么？因为如果是叫国土防卫队，它的主管机关可能就不是国防部了，可能会变成内政部。所以后来呢，当然大家也就是各退一步，就还是它就叫做，不管它正式名称叫，但是军人还是归国防部管。那我要补充一点，就是说，其实这一次的整个的兵力的结构调整计划有一个很重要的关键，就是我们的训练方式。未来2024年开始，其实这几年慢慢已经在改变，但是2024年开始，我们整个训练方式其实就是美军那一套。那这有什么好处呢？除了美军的训练基本上美军这是从实战中去不断的调整精进它的新兵训练，因为美国大概是全世界打过最多仗的国家嘛，所以它的训练方式一定是最符合实战需求的。第二件事情，我们台湾的兵如果接受了美军的训练方式。日本的自卫队其实也是接受美军的训练方式。好，将来万一台湾有事的时候，假设美国、日本都派部队来防守台湾，跟台湾的国军彼此沟通协调，因为接受相同的战术训练，共同的军事语言观念一样，然后使用的武器其实也大同小异。这样子，其实3边的军队很快它就会结合成变成一支强大的军队，就它的磨合期可以缩到很短。这个好处其实是很大的，也就是说。这个其实就是战略目标。我们的战略目标就是，除了我们要阻挡中国的入侵，我们需要盟友帮忙之外，就当盟友来帮忙你的时候，
你要有共同的这个军事语言，大家可以沟通，沟通很快就可以上战场。所以我觉得这一点其实很多内行人应该看得出来。那国民党我不晓得这2天为什么朱立伦第一天的讲话还算，我还给他一个圈圈，今天我要把这个圈圈收回来了。因为你完全忽略掉一件事，就是说没有错，我们要备战才能避战。可是他说要对话，我们也不反对对话。问题是对方要不要跟你对话？什么叫对话？对话叫2个人你来我往，这叫对话啊。对方完全不跟你对话，对方说要对话可以啊，你先跪下来啊，叫老辈我再跟喊你恭维啊，那下面喊你恭维。所以我觉得朱立伦你要搞清楚，如果今天中国国民党你有本事在不被矮化的情况之下去跟共产党对话。我欧都立搞，问题是你们的马英九在马习会的时候已经证明了，你就是要矮一截啊。我印象最深的是他连常年别在西装上的国旗徽章都要拿掉，连一个徽章都不敢别。你如何敢确保说你在跟共产党对话的时候可以平等、可以对等、可以有尊严？就是因为大家不相信你嘛。所以今天台湾没有要拒绝对话，今天没有对话的责任要归责于中国。你不要讲政治性的对话。连农渔产品他都不理你，他都跟你已读不回了，那更何况是政治性的议题。所以，朱立伦你搞错了，台湾要备战要避战，但是台湾也不排除对话。问题是，北京不跟台湾对话，这是北京的问题。好，所以这个对话空间有没有平等呢？我们要请教一下敬明哥。你看哦，中国外交部现在就说了。如果我们把这个疫情呢延长为1年的话呢，相信台湾同胞不会充当台独的炮灰。结果呢，国民党里面是不是有人开始在煽动一搭一唱，说啊，美国一定会弃守台湾啦，有可能会发生啦，台湾兵力怎么样啊都不知道啊，我们要对话。但是这个重点是对话前提条件是要一致啊，我们都没有啊。那国民党这样的人是怎么样讲呢？赵少康说啊，兵役干脆延长3年啦，让老共吓得浑身发抖就好啦。我觉得这样说法有点不太负责任每个人都有他的一个自己的战略观点或主张，那这是言论自由的一个社会，所以赵少康不管讲什么，或者是江启臣委员，他有他的一个战略的这个想法，他所研判的美国那个是根据他过去，我相信是根据过去的国际间所发生的见闻跟这个经验。了解说美国过去的一些状况和，所以就是不把朱立伦当一回事喽。那他们的发言不会说有没有把朱立伦当一回事，个人的发言就好像个人造业个人担，个人讲什么话个人承受嘛。那朱立伦怎么管得到江启臣跟这个赵少康大哥他们去讲说啊不能讲什么可以讲什么或者限制他什么？我们不是金正恩北韩的社会，也不是习近平北京治下的这个地盘。所以他不可能去约束到这个你要讲什么，你不可以讲什么，你要跟我回报，这太夸张了。这我相信民进党也不会这样，所以我才会说，台湾是一个可贵在于民主自由的地方，我们是一个民主自由的国家跟社会。每一个政党都有他的一个政治主张跟立场。蔡英文总统也曾经讲过，没有一个人需要为他的认同价值道歉认错。这是蔡英文，我记得永远记得2016年登上总统那一刻他所讲的话。所以这个我相信民主一直到现在，每一个人都会想法说，到底是统还是独，是战还是和，自己都有心中的想法。就算你刚刚说的那些前辈，他们的身份都不是代表个人他们都是国民党里面相当重要的人物。是啊，但是他们有个人讲话的自由啊。我刚不是有讲民主自由本来就可贵在于他们个人，然后要把他们嘴缝上。你讲的这一句话像50年前国民党白色恐怖，警总挂起来江启臣立委拔掉枪毙。要这样子搞吗？现在是民主社会耶，现在是民主社会，所以当然他们讲的话，政治的效应，他们要去想到，或者是要去承担。就像政治立场不同，如同现在一定会对他严加挞伐批评，你可恶，你可恶，你叉叉蛋。对啦，只是刚好跟中国外交部讲的就是同一套嘛。那同一套，大家自己会想啊，喜欢的人就会觉得支持者认同他的信仰的政治主张，就对，讲的没错，对啊，我也曾经看群主有人支持他，称赞他们。你不能说这一群人没有他的自由，说你不能认同他，你不能支持他。那反对的当然是骂他，就像现在在完全的批判这种围剿，你这完蛋了，你跟中国一样，你跟北京唱和，你跟如何。那当然是每个人立场不一样，有没有严重到说他们就是全部都犯了死罪，然后全部都要鞭尸，然后诛九族，不准从政，不准怎么样？是杀人放火吗？所以我就说，当他们讲出他们的想法跟主张，这是他们的政治立场跟意识形态，大家就是互相尊重。那国民党是不是真的这样的一个这个想法？国民党绝对是跟台湾2350万人大多数的希望能够不要发生战争，希望能够避战，就像蔡英文总统也说要避战啊，希望能够防止战争的爆发，希望能够有沟通对话和平的这个基础跟这个管道。江启臣讲的。
跟这个赵少康先生讲的，还有跟柯 P 讲的，跟郭台铭过去的一些想法跟主张曾经类似过，其实我觉得大同小异。他们的想法都是，我们是一个和平繁荣的地方，不要发生战事最好啊，不要两边打起来，生灵涂炭，然后将来这个死伤的还是我们自己，如何。所以我觉得用嘴巴讲怎么爱台湾、保护台湾，用嘴巴讲我怎么这个战火避免或怎么样是没有用的。你这样子去数落他说啊，你这样讲这句话不对，然后你如何，你要怎么样，或者是每一个人都有他的一个对立的意识形态。所以我觉得国民党难就难在每一个人的想法，尤其是不管是统派、中间、中华民国务实派，他们都会有各自的这个言论，然后每次讲出来的时候，不管是党中央、文传会，然后就说啊，你是背书吗？你不管一管，你认同这样，但是往往淹没在这种政治口水当中。就像刚刚正好李开解说，我们把红漆泼到这个头上，我们也没有必要这样啊。我们谁会想这样？无奈间尴尬之余，我们也希望说，只要从政的同志，尤其是在像我们这种有参选的公职人员，你去看发言的，除了吴诗怀委员之外，他是不分区的这个立委，然后过去2年你们还会去检视说，你看他过去2年说什么，前年说什么，去年说什么，除了他是不分区立委是靠政党票产生的民意代表，其他只要是一票一票对选票，是在民众像我们这种，还有包括博文兄曾经在基层这样子走动的，跟民众接触了，你看他们发言是不是包括江启臣委员在内，是会比较谨慎？比较中心一点。我说除了江启臣之外，我差点拿出那个手板，还好你后面补一句。江启臣他也是啊，他刚刚也批评那个啊，他是不是也批评了这个纪凌莲？他的立场也没错啊。那我刚不是有帮他讲说，他在战略的这个想法，城镇战，然后或者是我们这个美国是不是要这个会弃台？这个本来学术界跟国际间一直在争论，他在讲这个部分，我觉得没有什么好批评他的啊。这本来就是他的看法，以及他讲的是国际间跟学术界常年在讨论争论的话题。美国到底会怎么做，没有人晓得。所以我觉得江启臣委员他算是很中性、很中间的，他讲的也没错啊。所以我当然声援他。他这样的一个状况，他是很多的这个判断，包括他自己在国防外交这么资深的，我觉得他已经算我们党内算是比较理性的中壮派的一个指标型人物了。好，不过呢，国民党里面是不是有人在跟中共唱和呢？相信大家都是有眼睛的。好，我们要请教一下博文哥，包括林玉芳就说了，美国要求会越来越多，台湾会被假告搞了。好，开始呢把这个民进党政府呢跟美国牵扯上边喽。吴益农说，当一个政权使尽全力想要武统你，主语人要怎么样期待对话呢？这国民党现在感觉起来好像是对着山谷喊话的感觉哦。王宏威就批说，哎呀，言兵役是兵凶战危啊。现在冯光远说什么呢？那上一次王宏威去中国上央视的时候，拜托中国不要再派飞机骚扰台湾，是不是很简单？是不是就解决了呢？那国民党敢不敢呢？我觉得国民党要搞清楚一件事情哦，这个对话不是唱和，对话是交流。那事实上，如果要对话的话，其实过去几年之间，包括蔡总统不断的在公开场合上强调，在不预设任何前提之下，我们要和平、平等、尊严的对话。这个部分其实我们早就已经递出橄榄枝了啊。这个何须国民党在这个时候讲这样的话？但是国民党他真的是要对话，还是说他只是一昧的唱和中国？我就举这个例子来看呢。你看这个兵役问题啊，坦白讲，兵役问题是攸关台湾国防。我们国防只要备战做好，我们这个真正要打仗的机会就会降低。结果王宏威说批这个言兵役是兵凶战危。我坦白说啊，这样的一个说法跟中国的这个讲法有什么不一样？他不是等于在唱和中国吗？这个冯光远啊，今天我们那个这个作家冯光远他说啊，这个很简单，他说，请你公开拜托中国政府不要再派飞机、军舰骚扰台湾，制造两岸紧张。你看是不是很简单？这很有道理啊。你现在如果真的要对话，你就要讲出真正台湾人民的心情。你如果今天真的要对话，你就直接告诉中国，就说，请你不要再骚扰台湾，请你尊重台湾，否则我请问大家怎么对话？你要对话之前，他先告诉你说，台湾是中国的一部分。如果你不承认台湾是中国的一部分，我就不和你对话。而且他也不放弃任何武力放台的机会。我请教大家，一边拿着这个棍棒，然后逼着你就范，请问这个叫哪门子的对话？所以我认为在这个现阶段哦，你看到国民党的一些人哦去讲这样的话，我觉得是非常难以接受啊。所以这个难怪有人讽刺正在补选立委的王宏威说哦，你就跟他们那个论调一样啊。这个央视啊会爱死你。过去这个
王宏威他就经常上央视嘛，他上央视，然后他上央视的时候，他也不敢讲我们是台湾的总统啊，他也是用这个闪避一些敏感的词汇。那干脆你以后就全部都顺着老共的话，而且未来假设不幸让你有立委的身份，我相信央视恐怕会更爱上你。你敢在这个央视上面说你是这个补选成功的国会议员吗？好，所以呢，立委可以这样子吗？大家也说，难道国民党现在的蓝色是搞得又红又黑吗？包括新科议员现在涉嫌贿选吗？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好，国民党呢，这个议长说要排黑哦，结果排得不干不净，没有想到现在连新科议员满无待机吗？这个是林杏儿现在被约谈了，为什么呢？因为国民党的中常委萧景田涉嫌买票被通缉，那下面有一些条阿咖的关系哦，所以呢决定要约谈林杏儿。林杏儿现在说，为什么每次受害者都是我呢？他意思是说这个跟萧景田有关，跟自己没有关系哦。但要请教瑞德哥哦，你看国民党不是说要排黑吗？结果他说原来是黑道在排队啦，是排列的排，不是排除的排哦。有关于这个中国国民党士林北投，那么当选这个议员的这个林杏儿啊，那么被卷入这个案子啊，目前为止林杏儿是用证人的身份啊，不是被告的身份。然后呢，他约谈以后呢，请回。那么这位曾姓的庄脚呢，是被指啊，在这个竞选期间啊，跟多名的这个士林北投的那个里长见面，然后其中被指说用1万块，其中有交给其中一位里长1万块，那么涉及行贿。那目前呢，那么由这个士林地检署指挥调查局这个曾姓的庄脚已经5万块交保了，但是也有20几位的相关的这个里长呢，也被调查局给约谈。那么其中比较特殊的是，林杏儿自己是用证人的身份，因为林杏儿说这个跟他没有关系嘛，这件事情与他无关就对了啦哦。不过呢，那么就在今天，士林地检署正式已经对国民党的中常委萧景田那么发布通缉。因为萧景田的身份就不一样，萧景田的身份目前为止是被告被告多次传唤未到，所以呢把他发布通缉。那当然了，那么萧景田可能必须还是要出面来面对这样的一个事实，如果没有还你公道，如果有的话，那就要面对司法的这个制裁啊，因为你避不见面，毕竟不是好的办法除非你逃到海外，亡命海外不回来，否则呢，那么你还是必须面对这一切嘛那么萧景田自己本身的出身这个非常的特殊为什么呢？因为在这个早年的时候，1984年的时候，他卷入一个警员，那时候台中的警员叫罗立博的这个枪杀命案他卷入的原因是因为那时候他还蛮年轻，不过他当时已经是社头的这个等于说相关的社头乡民代表会的主席他那时候蛮年轻的，然后呢，因为那么这位这个罗立博警员跟对方他的朋友，然后有纠纷所以在他开车的车上发生枪战枪战了以后呢，这个警员死亡，然后他的朋友姓厉他的朋友叫做厉兆林一样被对方给枪杀。那后来是这个萧景田开车载着载着这个警员的这个尸体，这些跑到彰化的分园乡去弃尸还把警枪后来还。相关人等还把警枪给丢在这个尸体的旁边，要营造说2个人是这个开枪了以后呢，然后再自杀的一个假象。后来他因为这样卷入，大概被判了2年4个月左右。这个就是非常有名的为什么说萧景田卷入这个杀警案的原因但萧景田一直认为说他没有开枪打死警察，他是协助弃尸这样而已。不过也成为他的污点就对了，也成为这个萧景田常常会被人家提起这件事情杀警案的这个污点那中间这几十年来，经过了好多的是非非等等，又选了很多，还当了国民党的中常委。我个人会呼吁，那么萧景田先生赶快向士林地检署那么直接报到。解释清楚到底是怎么回事，这个曾姓庄脚是怎么回事？那到底跟林杏儿有没有关系林杏儿现在说完全不知道，与他无任何的关系现在还在侦办当中，还是呼吁萧景田，因为你现在已经被通缉，变成了通缉犯，对国民党来讲，一个中常委变成通缉犯，这还是不光彩的事。好，不过不要以为这个是小事这个累积起来，对国民党来讲，2024就是大事了。我们要请教晃哥，你看议长选举黑妈妈这件事情还没完，又出来一个涉贪的，现在可能位置会拜拜也不一定。但是呢，议长选举跑票多，赵少康就直接挥剑朱一伦说我只看到跳船，哪里看到同舟计划呢？赵少康最近很凶狠好，不管是兵役延长正副议长选举呛朱一伦好像一次接着一次
你赵少康难道不认识傅昆萁吗？哎，他就是同舟计划那个大型2栖登陆舰就回来了。意思是说他其实是要电傅昆萁的意思吗？对，那你就点名傅昆萁嘛，你又不敢，对不对？赵先生有种一点，要电傅昆萁你就直接点名，不要去指桑骂槐，不要去电朱立伦。朱立伦的同舟计划，我个人本来就觉得这是一个很好笑的计划哦。好，那现在同舟计划傅昆萁回来，你说对朱立伦选党主席，然后跟这次县市长选举，跟甚至正副议长选举，傅昆萁操盘有没有帮忙？当然有帮忙嘛。那你赵少康你就电他嘛。哦，不过国民党这一次的未来的党纪案，我觉得会很棘手，就他有2套不同的标准。在这次正副议长选举里面跑票的，几乎我看很快的时间，大概都被他们的市党部、地方党部大概都处理掉，就直接开除了哦。那这个党纪相当的明快。可是我想请问，那在县市长选举里面跑票的人，哎，怎么没有那么明快呢？对，于邦彦，国民党籍哦，之公开力挺高虹安哦，退党，然后隔天国民党跟他讲好条件之后，好，那我又回来，然后就当选副议长了啊？请问国民党，你们的标准是什么？还有，我的故乡苗栗县，国民党提名的人叫谢福弘，可是苗栗县2位国民党很重要的公职人员，一个叫县长许耀昌，一个叫立法委员陈超明，2个人都去帮中东锦站台，而且公开力挺。请问国民党，你什么时候要处理？如果这几个人你都不敢处理，那我真的帮那些被开除的那些县市议员们叫屈，凭什么你们就会马上被开除？然后这些跑票比你们大咖就通通不会被开除？所以国民党党纪只有个标准吗？不是黑跟白，这个党纪的标准是你够力，你够大尾，你就不会被开除。随便你怎么蹂躏国民党都没有关系，但是你不够大尾哦，就像这些被开除的县市议员，像之前被开除的李正皓跟俞北辰一样，就莫名其妙就被开除了，连当事人都不知道自己被开除了。好，所以我觉得国民党你就是搞一套标准就好。今天有没有人跳船？有啊。可是赵少康当时徐耀昌、陈超明、于邦彦这些人去帮非国民党阵营的人公开站台辅选的时候，你怎么没有出来骂他们跳船呢？你为什么没有出来骂他们跳船？啊，这个时候因为是个人意愿的，对，然后因为县市议长选举可能有一些超乎国民党意料啊，没有选得好，那这时候就开始骂人跳船。我觉得这样子不够厚道，你标准要一致。有党纪有规定，没有照党纪的，通通开除。如果你只敢开除比较不重要的县市议员，而不敢开除这些立法委员，甚至正副议长，那你国民党的党纪根本荡然无存。那党纪是摆出来好看的吗？所以我觉得朱立伦的确，我知道朱立伦要处理这个问题会很棘手啊，因为许耀昌、陈超明、于邦彦这种大部委啊，地方上实力型的人物啊，你敢不敢开除他们？我相信朱立伦不敢。因为他还想选总统，可是你如果不动，那你凭什么动这些县市议员？我就不晓得你的标准到底在哪里，可不可以请那个熟悉国民党的人，或者是请他们那个考纪会主委，等一下口音进来跟我们解释一下，为什么会有2套不同的标准？好，我们就熟悉国民党的敬平哥，怎么会有2套标准呢？是看起来好像该处理，然后不处理吗？那萧景田这件事情要怎么处理呢？好，现在呢，当然林信儿是说啊，这个男子呢只是党工啦，不是他的条啊咖，萧景田呢也不是他的干爹。好，但是呢，现在包括议长啊，这次选举啊，都选得黑成这样子，那你们这边怎么说呢？当然，先讲林信儿她的这个状况，她现在以证人身份被传嘛，那现在就是看法官相不相信、采不采信，然后还有检察官，他们一定会召开相关的庭讯。那这个已经在逃的、被通缉的，或者是已经就是没有接受传唤到案的说明的前中常委，应该我不知道他现在还是不是中常委，这个萧景田。那假设他有这个身份。那如果说司法已经开始对他展开通缉，他是不是孤注一掷？那个就他自己也要评估了，因为过去他也是承办有相关的这个案件，那所以当时也是因为包括被民进党还被大家被各位也会是极力的批评他，说他以前就是杀人犯啊，干嘛的。虽然他曾经当过立委，现在不是立委，然后也参选国民党中常委，但是因为他的这个状况、行为以及他后来想要这个开始去经营企业。把他过去的这个经历都慢慢的能够想要把他割舍抛开，可是他现在又发生这种事情，就变成他要想办法，可能要找好一点的律师啦，要不然恐怕他跟林信儿面对检察官，就像现在高虹安面对了一大堆的这个司法，会有我觉得一段长路要走。因为、感觉起来朱立伦好像选择性的处理哦，包括赵少康的很呛朱立伦说啊，这个同舟变跳船，最近感觉起来2个人好像感情不是太好，是不是？
我觉得不会。赵少康跟那个朱立伦本来就是不是同一挂的人啊。那所以你说2024党内互砍是合理的。党内互砍不互砍，这是就是在彼此在党内竞争啊。那赵少康他本来就早就表明了，他要参选2024年总统，除非郭台铭选，他会愿意退让当郭台铭的总干事。他早就讲过很清楚了。那他也现在回来了，去年也曾经一度起心动念要参选的这个党主席，这本来就是赵少康大哥他的政治主张，这是也是相当令人敬佩的。那也尊重他。那选不选得当党主席，我觉得那是他个人。我觉得，也许他觉得他有评估，他有胜算，或者是他有信心，但是可能他面对国民党的这个问题，国民党里面党内有这么多从北到南，然后这么多不管是比较本土的啦，或者是深蓝的这一块啊，是不是赵大哥他能够掌握？他可能要好好的去评估，说有没有胜算，能够跟朱立伦竞争。那朱立伦是不是要选2024？他也没有真的表态说把话讲死，还是他只是想要做一个比较有实权权力的这个党主席？虽然他的动作也做得很大，也不小，很多人都在猜测，党内也都在，但是他也有他的问题。我觉得国民党里面很多人想选总统，都有他自己要各自面临的问题和困难。能不能出来，能不能得到大多数国民党党员跟支持者的支持，都有这样的一个状况。那用来解读说赵少康不爽朱立伦或朱立伦，我觉得未免这样的一个角度会过于狭隘。本来党内竞争就如此，民进党内不是本身也有竞争，不管是现在定于一尊赖清德，还是说蔡英文想要卡赖清德，还是怎么样，都会有很多的传闻。但是这些传闻套在当事人身上，你说去问赖清德跟那个蔡英文，或是蔡英文跟苏贞昌，他们会承认吗？他们当然不会承认，也会说不要在我们身上做文章。这是但台面上的公开变成标题，也真的是只有在国民党里面是不是才看得到？但是国民党里面也是一样啦，你在他们两边说啊，赵少康跟朱立伦怎么样捉对厮杀的，其实我也没看到啊，只是说每个人他的说法会不见得主张一样，看法不同。那所谓两边就是仇人吗？不是。那赵少康说同舟计划。或许他对同舟计划有一些看法，那有一些觉得不满意朱立伦在当党主席的这个做法，但是我觉得一个政党本来就是一个包容性的，开大门走大路。但是刚刚晃哥讲的那种，我是觉得我蛮可以附和跟同意的，就是不能有两套标准啊，要不然对多数循规蹈矩的国民党的从政的党籍公职人员和党员情何以堪？包括于邦彦，我从来就不认为应该要提名他。我不认为国民党要相怨到如此程度要提名他，提名了他，然后你还没处理他，就是还让他当了副议长，然后还让他觉得把党当成像办8+9，我今天说退党明天被主委也就是议长摸着头我就可以回来了，然后他带着一票人去带枪投靠支持高虹安，让这个林耕仁，当然林耕仁后来也有他的一些状况，但你。不管你怎么样不满林耕仁，你最后做这样的一个可歌可泣的动作，以后选举提名或怎样，谁敢相信你？所以我觉得这个部分党纪归党，我们就论事实啦，不用陷入他们个人的或是派系人员。但我就论定，就像刚刚晃哥讲的，他既然帮高虹安站台，然后挺高虹安，就要处理他，就要党纪处理他。你开除了别人，也要开除他。那其他的。一个县市的个案状况，还有包括像这个中东锦那一次的这个参选，徐耀昌跟这个陈兆明去挺他，如果有事实，我觉得苗栗县党部我的了解是苗栗县党部有在这个呈报上来，呈报上来的话，那是不是考纪委李桂敏主委你就赶快去处理他？因为苗栗县党部主委是那个刘正宏以前的县长，他本来就跟许耀昌不对盘，他或许处理你会说就是变成苗栗的派系，着眼都不要看明年2024年，因为再过几年就2023怎么样，而是从国民党的党纪能不能伸张，那一把尚方宝剑不是变成软软的皮剑一样，看到人就会就是软软的或者转弯，而是要让以后所有的国民党的不管是当议员啊、县市首长、立法委员或者是村里长代表，都要知道那个党纪，你只要违反了，因为在这个大家庭，在这个环境里面，就是要该处分就要处分。好，所以敬平议员算是国民党的良心啦，但是国民党呢，不是每个人都这么想的哦。我们要请教一下博文哥，党内初选呢，是不是已经开打了？在国民党里面，你看赵少康跟朱立伦的态度，那侯友宜就可以隔岸来观火吗？好，现在参加了农渔会的典礼，理事长喊话说，让我们市长做总统啊，结果呢，侯友宜又再度在台下
利比亚球。好，那下面的现场呢，农会干部就说希望大家支持。那么台下呢也一片拍手叫好，拍手叫好之后，侯友宜说什么呢？未来农渔民有需要，我们一定会更加努力，加倍奉还。在哪里加倍奉还呢？好，最近呢，在昨天段宜康也受访说，其实民进党只需要专心来锁定侯友宜就好了。之后呢，柯文哲其实大概就是沦为配角了。其实我在最早之前我就已经说，我锁定就是侯友宜啊，也不是到现在。因为侯友宜其实从他在选前，甚至更早之前，他其实展露出他想要夺取大位的那个雄心壮志跟企图，其实就不言可喻。我举例来讲，当一个市长，例如说当完第一任，然后你要连任，这是很正常的事情。一般来讲，你就是这个当完第一任的时候，然后你就会跟议会说，接下来4年我们要做哪一些事情，然后他一定就是顺利的想要争取连任。但是当时啊，我们在议会问他说，那你接下来这个某一些工程延续的时候，那你万一不在位的时候，我们到底要问谁？我们就问他说，那你到底会不会选下一任？他死都不肯讲，死都不肯讲。然后呢，所有的事情他都讲好好做事，我们把握当下。他一直到现在连他当选之后，现在上任就职哦，人家问他说你会不会做好做满这4年，他也不愿意讲。他说我们就是把握当下。坦白说啦，侯友宜以目前他的民调跟声望，他会想要选总统，这是非常正常的事情。不过我还是提醒大家，市长才刚就职而已哦，一个刚就职，然后就企图要去争取党内初选的这样的一个国民党的一个总统，会不会重蹈过去韩国瑜的覆辙？我觉得这个部分大家可以观察。另外，我现在也听说啊，这个国民党内有一些可能这个朱立伦啊想要卡侯的一些声浪，那到底要怎么卡呢？也有人讲说很简单啊，你到时候因为现在侯友宜的态度是说，他希望用不同的民调，然后累积他的高声量，变成拱他出来。这样子他就变成他担的责任就比较少了啊，是别人拱我出来，是国民党需要我才出来，而不是我自己争取的。但是这样的一个美梦啊，朱立伦也在算啊。朱立伦说，那这样子人家会不会说我们剥夺这个党内的初选的机制？对，所以他有可能就说，来，我们公平竞争，党内有意愿的，大家缴了保证金之后，缴了民调费之后，来大家一起来初选。那这个时候，这个侯友宜他就要考虑了啊，如果是他主动去登记。主动去这个登记初选的话，而且就拍垮，因为你就都动算这起定，然后你马上要转换跑道，你对新北市民能够交代吗？但是如果说到最后朱立伦他是用这样的方式，我认为侯友宜恐怕会陷入两难。但是你想，现在是朱立伦他是担任党主席，而且这一次地方选举，坦白说，朱立伦战功十足啊。这一次他的这个党主席可以说是当的是威望十足，他有可能在这个时候就放掉他从年轻一直到现在梦寐以求的总统大梦吗？所以我认为未来国民党内的一番角力啊，恐怕还不是这1-2个月就能够决定的。好，我们要请教瑞德哥，不晓得之后会不会很多国民党的阿嬷会说啊，他们就叫我出来啊，所以我一定要出来啊。重点来了，你看段宜康说什么呢？民进党只需要专心锁定侯友宜就好。他说呢，柯文哲大概就是个配角了，拿着2024总统选战来当幌子，主要目的呢就是要保住民众党在立法院的席次。而且这一次呢，国民党在9合1大选当中大胜，就更不需要理会柯文哲了。柯文哲就是扮演一个小蓝的角色，所以民进党不用理会柯文哲，只需要专心锁定侯友宜就好了。那刚好侯友宜又讲的我会更加努力啊，加倍奉还啊，感觉起来来势汹汹哈。对，没错。那么侯友宜啊，事实上呢，在他的就职的时候呢，提出所谓新三民主义，讲一大摊，现在三民主义今嘛连国民党都来讲啊，对吧？侯友宜讲新三民主义不用，你只要1民就好，你心中有4民这样就好了你到底会不会做好做满就顾为年嘛？你就是讲不出来啊！你就是公美说，你连最基本的承诺，不要说什么三民主义，你连1民、4民400万市民和某某罢归版能算你嘛？你连这些100多万人选你的市民对你的这个期待，然后呢，对你做好做满这个4年的新北市长的这个连任的这个期待，你连最起码的做好做满，我一定做好这个新北市长的这个角色，你都说不出来。那你还要提什么一大堆的乱七八糟的什么新三民主义啊，没有任何的意义了不过呢，那么
段宜康其实说的是真的，不用他浪费时间在这个所谓的那么台湾变色龙的身上哦，因为好不容易12月25号台湾变色龙已经下台了，那么在他下台的时候，为什么8年前恭喜墨绿啊，看不到一路变啊，又变白，又说它是白色，但是他又跟红色站在一起，说两岸一家亲，然后又跟这个泛蓝呐，然后又跟他，所以人家才会用槟榔去形容这个人呐。那么我们大可他不是要退之前不是讲说，哎呀高虹安怎样怎样，他现在下台了，人家可能会把目标放在他身上，你错了。他最怕我们不把目标放在他身上。对，为什么？因为这个人他要的就是声量，他从头到尾8年前到现在都迷信声量，他误以为有声量就是这个成功，有声量就会这个等于说那么得到大位，你错了。论声量，这个人我一直讲这个人就是不让他得逞，免得等一下又声量。但瑞德哥，你不要这样讲。最近柯文哲很努力，把党的秘书长换掉，把谢立功换掉，换成周台主。那有重要吗？当然换掉谁有重要？蔡壁如到哪儿去了？蔡壁如到哪里去？听说还要还要花放到这个南部去，对不对？到南部去高雄干什么？应该说基金会里面有他一个位置啦。哦，这个基金会，你是说魔鬼基金会吗？哦，对，他不是说魔鬼的诱惑基金会吗？对不对？哦，重要吗？不重要嘛？为什么呢？因为他说台湾政治人物都要有基金会，他正在抵抗魔鬼的诱惑，他现在正式决定接受魔鬼的诱惑，就成立基金会。为什么？因为你距离选总统还有一段时间，一被运作被冲上，募款嘛。基金会就可以公开募款了嘛？只要我募得的钱是1年可以花超过80%，我就可以报账了，等等嘛。所以你看自己讲过的话像放屁一样哦。那么什么意思啊？公然起魔鬼的诱惑，结果供全台湾政治人物存你姐的娘，结果他自己也去加入魔鬼的行列，不是这个样子吗？所以事实上这个人我们大概可以不用再讨论他了，因为呢，他最怕的是我们不讨论他，不骂他。如果大家都忘了他就完了，他就 GG 了。所以段宜康说的是对的，他已经，而且讲白了，如果你要问台湾人民现在包括独派、台派，还有这些绿营支持者，这些大家对台湾有心的这些人，最痛恨的人、最讨厌的人是谁？不就非他莫属吗？我讲坦白的，朱立伦、赵少康这两个保镖，我讲坦白的，他第1名啊，你知道吗？为什么？台湾人最不能接受那种背骨的人，我讲坦白的是安尼。你利用大家对你的信任，你利用大家对台湾的愿景跟台北市的愿景结果你利用大家以后，你既然这样方式对待大家，那很简单就这样，那就你幸福了你老爷的摘掉对吧你总统别拿说黑领导的代志，不过你要把重心也不用什么锁定侯友宜，把自己的事情做好。对，很简单，民进党要把自己的事情做好，像这一次蔡英文以3军统帅在败选后直接面对我们国家。保卫自己，把义务役恢复成1年，只有这样的政府才是一个负责任，才是心中有国民的政府。为什么？咱袂使为着要选举，什么拢往选举考量，像马英九、像国民党安尼袂使。国民党本来认为你不敢改，你知道吗？不敢把它改回来，不敢像马英九这样骗选票一样改回来。可是问题是，不改回来的结果是怎样？不改回来的结果是对岸全随时随地可能吞了我们，可能消灭台湾呐。所以这就是民进党要跟国民党区隔的最重要的一个原因嘛。我们一定要把自己做好，面对整个国家，面对整个台湾的长治久安。那北塞赶得快点干净呢，你知道吗？但是要让国人知道为什么够把经济做好。所以在这里还是一样呼吁政府能够在过年前给全台湾人民一个小红包，一个小确幸，因为你既没有鬼，但今晚为计够快要18000人无薪假，所以呢，政府要想制造更多的话，你讲坦白的啦，不要拿那个什么700、800、1000多亿去还债，老百姓不敢呐。我讲坦白就是这样子啦，而且国民党以后会帮你好好的用更多的钱呐，所以呢，要让老百姓有感，要让做老百姓的知道，这个政府是为了这个国家跟为了这个人民呐。那么其实台湾的老百姓很明理的，他还是站在这边。你看，连这一次这几天，我有发现，这2天连亲国民党的、亲蓝的，甚至于偏统的相关的民调做出来。都有7、8成以上支持这次蔡英文总统把义务役的兵役恢复到1年就表示绝对不是像某些少数人那么所心中想象的说，哎呀，这个东西不能碰否则我们选举也卖。你错了，只要你好好做，只要你心里面有台湾，那么老百姓、选民还是跟你站在一起的。好，所以你看台湾兵役才说恢复成1年中共这边就直接跳脚，为什么呢？因为他们疫情也太严重了吧，现在整个医药体系大混乱我们现在你快来看。
方舱医院病床上放满一具具遗体，上海一家医院甚至床都不够放，只能将病逝者遗体包裹後放置在地。中國在醫療量能不足下大解封，犧牲無數人命，引爆恐慌。何個欲しかったですか？2尺です。中国人なので家族のためにちょっと薬を買って遠くに輸送します。ちょっと薬が購入できるかどうかちょっと心配してて。不止民众冲出国买药，英国《金融时报》报道，中国有权有钱的精英阶层也吓到疯狂囤货美国辉瑞出产的口服新冠药 Paxlovid。还有很多美国的小伙伴，那把药呢卖到了$400一盒。网友们也开始出手。据相关人士透露，辉瑞 Paxlovid 的价格为1.2万元。换算下来，中国人即使透过正规医院买 Paxlovid， 一盒最高也要8300人民币，相当37000块台币。北京一间医院人员表示，这类药物一到货就被健康的人买走，包含这个月300盒 Paxlovid 库存，24小时内销售一空，比茅台酒还令人垂涎。Their hospital systems are not prepared for this. There is not enough Paxlovid in the world for this, and I am so worried for those people. 相较之下，美国政府早在4月就以一个疗程用药$530，大约16500台币，向辉瑞购买口服药物，价差惊人。如今各家媒体更预估，随着中国春运临近，未来2到3个月可能是感染高峰期，恐怕持续打击药品供应量。三新闻姚怀娟报道。好，所以中国现在疫情非常严重，到底死亡人数有多少人呢？这个问题恐怕大家没有人知道，因为已经盖牌了。我们要请教志胜哥哦，怎么殡仪馆已经变成国家机密了？广东电视台真的很傻哦，还跑去报道，现在连南韩、北韩大家都吓坏了，想说哎呦，中国人要来了，真的是蛮害怕的哦。是没有错，没想到中国这一波解封变成全球大恐慌，这个恐慌看起来比俄乌战争的压力还要大，每个国家严阵以待。当中国这2天突然间宣布1月8号要这个全面解除边境管制的时候，当然中国的民众跃跃欲试，你看那个机票啦、饭店啦，那个所有的那个搜寻哦，大爆量。可是各个国家不是这样想的。各个国家心里面吓得要死哦！你要讲像，譬如说我们台湾基本上像昨天就宣布说接下来这个中国要入境的旅客，当然包括台商哦，你要有这个 PCR 的检验，然后这叫确定是阴性情况，这都要。那日本也给你开第一枪了，基本上你就是要 PCR 检验阴性才能够入境。那其他国家也都跟了下来，可是最好玩的是北韩也开枪了哦，北韩这个枪开的就大了，它不是 PCR 阴性才让你入境，它是直接跟你讲即日起禁止中国公民入境。他们不是铁杆兄弟，感情很好吗？连来都不让你来。你不要忘了，北韩确实上一波大家印象深刻。其实北韩经历过一波，其实就是疫情的蔓延跟严重哦。那连金小胖出来都讲说，其实是有状况。他们在边境常常做生意，所以往来，其实边境的往来是非常非常方便的。哦，那个其实你说不管是合法或非法的，所以你跟铁杆兄弟直接跟你讲。禁止中国各公民入境，连吓死了哈！所以你可以知道说，这情况其实在全世界都一样的状况，都如临大敌。因为1月8号之后，你不知道闷了3年的这些中国观光客，他会怎么样蝗虫过境肆虐全球，而且是不要对，重点是你是可能是带着病毒的肆虐。对，所以今天一个消息就是，像最近就有一班中国飞意大利的班机，结果那个班机上面52%的人是阳性。所以等于是半数以上几乎都确诊。一台飞机上面，而且请注意哦，那个是你坐在那个飞机上面下来 PCR 验有阳性的哦，你坐在那个飞机上面坐10几个小时，其他的人怎么办？那不是一定中奖了吗？对，搞不好在那边，而且你不要忘了，意大利，他还记不记得2020年3月往欧洲蔓延这个新冠肺炎的时候，意大利受害多深？现在意大利大家是没有在戴口罩大家已经出国去全欧洲都没有在戴了，所以意大利吓得要死，立刻宣布一样。边境开始做 PCR 阴性才能进来。那包括你看美国也一样，全部都是说1月5号开始宣布，从中国来的旅客全部都要出示阴性证明。我觉得这个都还算是，就是基本上因为都是解封国家了，所以他没办法说我单独的让中国游客不来，但是他一定要很确保你来的人是阴性的状况。我才能够接受你的入境，否则接下来我也会怕，你怎么知道那个阴性证明是真的？说不定是在网络上买的或什么之类的，就不得而知。而且那么大的量，而且你这个东西你过来，你现在阴性，你代表是不是有潜伏期等等，那个都不得而知。所以接下来我看讲这全球大恐慌的阴影压力是非常非常大的，这是对国外而言。所以我觉得北京这次的解封我们刚才也在聊说，我觉得北京解封是非常非常不负责任的。当时2020年的时候，武汉肺炎蔓延的时候，它是盖牌不让大家知道，就导致全世界陪他过了3年，空白的3年。现在全世界恢复正常，你自己要搞动态清零，你自己要搞封城，结果你突然间
无预警的，而且是完全没有在管国内疫情的状况之下，你就宣布解封，这不是病毒输出吗？而且这个情况，结果你会不会造成变种病毒再度蔓延？那3年过了，难不成我们要再忍受3年吗？而且就他们当地来讲，疫苗情况、不是疫情情况，还有诊所情况根本不够嘛，也没有病床啊。结果说连吊点滴怎么都必须要在树林之间呢？这么离谱的情况还有多少呢？我们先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好，中国现在呢，医疗多恐慌呢？哎，怎么一大堆人排队在树林里面，怎么一回事呢？是没有错，我刚刚讲国外状况，它境内的状况，这是中国的这个一个地方，它这个状况，它什么画面？就是基本上因为已经盖牌了，所以你根本不知道你是不是染疫啊。反正你发烧，你觉得不舒服，那你就去本来应该去医院嘛，拍摄医院全部爆满。怎么办？你只好到外面户外坐着小板凳在树林下，然后把那个点滴哦，看到没有？把点滴浇在树上，然后这样吊着点滴，这种寒风刺骨的天气，在这样的情况之下来吊点滴来治病，这真的是很无奈。这也凸显出中国的整个的医疗量能已经到了一个崩溃的边缘。我们讲过太多抢药，然后这种哄抬药价的那种情况，那个其实非常非常严重的。但是这个情况，我说实在的啦，就是。哀矜勿喜这种情况，至少他还是活着的，他只要能够治疗好都很惨。其实更惨的，我觉得还是这种兵役，就是已经过世的人的状况。我们看到的状况是，譬如说这个河北保定的这个火葬场，它本来一天是这个这个量是40具尸体，它现在24小时加班，可是一路排到外面。北京的那个门头沟火葬场更惨，因为在根本没有办法量的时候，它只能用预约制，预约，现在预约到2月4号。我很难想象，火葬约到2月4号到底是一个什么情况？所以其实这个情景是非常让人难过的。好，请教黄哥，因为现在连黄安都说开放的太仓促了，连黄安都这样讲。重点来了，中国人过年要送礼，现在居然说什么送的是抗病毒药，不是送茅台了耶？对啊。因为中国以前抢茅台，大家都知道。好，那现在最近有一款是那个辉瑞出的抗病毒药，叫 Paxlovid 那个其实台湾也有。台湾也有。对，那个一个疗程就是你吃完一个疗程大概是超过1万多块台币，但是中国现在的黑市的价格大概最贵到人民币8300块，大概37000块台币左右。可是台湾的话，很多老人家拿不是就我们都公费吗？我们都公费，对，我们台湾全部都公费。台湾的所有的只要你感染武汉肺炎的治疗都是全部公费那中国因为它的制度不一样，所以甚至夸张的是，他们甚至有一些这个权贵人士是直接到医院去扫货，因为他怕因为他们的药是配到医院，然后他怕医院配下来已经不够，所以直接冲到医院去扫货，一次全扫，那就更不用讲更便宜的那个什么退烧药、止痛药中国现在的状况真的很惨，因为我刚刚看到一个最新的消息说，中国最近3个礼拜确诊人口多了3亿人。3亿人，平均一个礼拜1亿，哇！所以你一天大概就是1000多万的人确诊，所以那个数字是很吓人那现在我们还不确定他现在是在高峰期，还是在刚往上爬的阶段但是几乎全世界所有的专家都告诉我们一件事，中国这一波的疫情可能最快要到3月底才会结束，因为世界各国经过 Omicron 的流行，大概都是5个月的周期。好，中国就算因为他现在放任不管嘛，对不对？就等于是他会。感染数会增加的很快，好，时间短一点，它大概从11月初开始嘛，所以你11月、12月、1月、2月，大概最快要3月才会结束。但是这段期间会有多少病毒在1月8号中国全面开放国境之后，跟着飞机跟着人就跑到世界各国了？我觉得美国的做法有点太天真，因为他要求的是登机前2天的 PCR 检验。问题是中国现在几乎不做 PCR 了。那你要去哪里找阴性或阳性证明？有啊，上网列印。对，网络上买。对，那问题是，我觉得台湾跟日本就比较聪明，你不用做，你来，我们帮你做，这个是比较聪明的做法所以我觉得1月8号之后的过1个礼拜是一个观察点。如果很多的境外移入病例到世界各国的话，我觉得世界各国可能会开始针对中国的航班，甚至中国的观光客